经常感冒生病，常喝一碗粥。经常感冒生病、气短乏力、爱出汗的人，今天教你一碗粥，帮你益气固表、健脾补肺。中医认为，肺气虚弱，胃外就不顾。人体难以抵御外邪的侵袭，就容易感冒咳嗽。今天这碗粥就非常的适合你。取黄芪30克，山药30克，生姜3片，再加上大米一起煮。黄芪补气生阳，固表止汗；山药补脾养胃，生津益肺；生姜能够解表散寒，长期喝能匡扶正气，补益肺气。你学会了吗？